今天异想之兆副本已经迎来5星了，想必大家已经打到5星了吧？因为前面的4星实在是太简单了，我就没有做视频。5星异想之兆还有那么一丢丢的挑战性，今天就给大家带来异想之兆最强必胜通关攻略。觉得视频有用的话，可以关注一波喵哥，后期还有更多超强攻略奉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黑猫。这个副本设计的很简单啊，就2关，每一关都有一个 BOSS。难点其实在第1关，这关 BOSS 会3个技能啊，一个是啃大瓜，一个是招小怪，一个是超级无敌大旋风。那么这个副本想轻松通关，卡组很重要，需要斯内普和赫敏。首先说一下赫敏的卡组啊，云雾、护盾、吹风、烟花、雪球香精、钻心万古啊，其中护盾、吹风和烟花是必带的，其他的卡牌可以看情况替换。再说一下斯内普的卡组啊，分身、闪回、护盾加血这几张卡是必带的，其他的卡可以参考我的卡组。那么这个 BOSS 招小怪一般是在自己身边，那么因为这个机制呢，就可以把它按在墙角就行了。斯内普可以分身清小怪，不过这 BOSS 会闪现啊，闪现之后再吹风就行了啊，力图将它堵在墙角，这样就可以用烟花瞬秒小怪，顺便还能够疯狂输出。打得快的话，他连超级无敌大旋风都放不出来。那么如果他放了超级无敌大旋风，记得往圈外跑，圈外的伤害要低很多啊，切记切记。第2关的 BOSS 三头蛇啊，这应该是最简单的副本 BOSS 了吧？这个 BOSS 需要赫敏带烟花和钻心万古或者啃大瓜也行啊。斯内普的话带钻心就行了。那么这个怪攻击方式有2种啊，一种是伸头，一种是不伸头。伸头的时候就用钻心往死里钻它，那么最好就是2边分开打或者打一边也行。不伸头的时候就丢护盾、云雾和香精回血。因为不伸头的时候啊，三头蛇会释放全屏攻击，但是攻击的伤害不是很高啊，所以护盾是完全可以抵挡住的。最后就是循环输出就行了，基本上打2轮差不多就可以打掉1条蛇了，最后就集火另外1条就好了。那么三头蛇最后就完美被击杀了。那么这个副本是可以出金色回响的，记得提前喝药啊，可以多掉几个金回响。最后祝大家早日出极品回响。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关注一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